终于知道了，原来困成狗是这么来的。有网友发视频说好悬，差一点就睡在路上了。随后就有网友说，你们来看看我家的这只睡眠质量怎么样。然后就有网友不服气了，发来视频，你对睡眠质量是不是有什么误解？不行了不行了，走到床前就算熬夜了。接下来网友说不好意思，对方撤回了一条起床。在哪里跌倒就在哪里睡上一觉。紧跟着网友说，你看像不像我家狗子？不好，这狗留下来了，像极了摆烂的我。然后有网友说，给你们看看啥才叫摆烂。我22岁时，回想起当时我们想谈恋爱，妈妈说就让他来。所以别再说自己是舔狗了，狗都知道得不到就放手。最后有位男网友发来视频，又在睡觉啊？怎么回事？什么想干了？希望你下次交班的时候小点声，上一天班挺累的。好了好了，明天见。